救命啊，杀人啦！随着这声凄厉的喊叫，正在保养摩托车的男人立马操起手枪就跑了过去。待他赶到现场时，只剩下了一个小伙和一位惊慌失措的少女。小伙身中数枪，倒在地上流血不止，男人赶紧对小伙进行止血，随后他拨通了警局的电话。原来男人正是卡姐手下的警探大飞。很快警局的办案人员赶到了现场，他们将目击枪击全过程的少女带回了警局，而大飞则是和中枪小伙一起被送往了医院。经过了一夜的抢救，小伙还是因为伤势过重离开了人世。为此大飞十分难过，因为这个死去的小伙不是别人，正是自己的弟弟阿伟。很快警员家属被杀的消息就传到了警局领导的耳朵里，领导表示这次的案件不限经费、人力和单位等等等等，总之要用尽一切方法找出凶手并将其绳之以法。而目前首先要做的就是要对目击证人进行问话。卡姐来到审讯室，见到了目击证人小美。此时的小美惊魂未定，双腿止不住的颤抖，生怕凶手再次出现在她的眼前。你记得凶手的外貌特征吗？卡姐对小美问道。小美表示事出紧急，只记得凶手从一辆蓝色的车里下来，拿着一把手枪直接向阿伟射击。但这样的说辞显然不能让卡姐信服，很明显小美在说谎，因为她怕凶手会找来报仇，而小美属于目击证人，卡姐又不能直接对她进行审讯，所以只能先从阿伟的尸体上下手，找出凶手所使用的枪支。经过法医的尸检后得知，阿伟是被.40口径的手枪射杀。如果按照凶手的逻辑来推理，在他杀害阿伟后一定会想办法销毁手枪，或者将手枪卖到黑市。为此卡姐找来了 FBI 的小帅，他希望通过 FBI 的渠道可以找到凶手所使用的枪械。很快小帅便将大壮介绍给了卡姐。大壮是 AAF 的探员，目前在黑市上当卧底，所以他十分了解黑市上各种武器的流通方向。而就在案发当天的晚上，一个男人找上了他，男人将一把.40口径的手枪卖给了大壮。而在交易的过程中，男人显得十分紧张，生怕大壮不知道这把枪是杀过人的。虽然目前已经知道了凶手的少量信息，但还是有一个关键问题没有解决，那就是他的身份。而在黑市交易的过程中，买卖双方不会透露任何真实信息，以此来确保双方的生命安全。眼看案情陷入了僵局，一名记者来到了卡姐的办公室，他在听说了这件案子后特地赶来做独家报道，顺便还给卡姐带来了一个重要情报，有一个叫木偶的人是当地社区的百事通，警方或许可以通过他来找到凶手。有了记者的情报支援，卡姐等一干警员便迅速出击抓到了木偶。木偶表示最近确实有一个叫阿杰的男人出狱了，而且他还拥有一辆蓝色的车以及一把手枪，案发车辆和作案工具都与阿杰的情况相似。而此刻大壮也认出阿杰就是与他交易的那个男人，于是卡姐便出动警员逮捕了阿杰。同时办案人员还在阿杰的家里搜到了一盒.40口径的子弹，法医也通过化验确定了上面的指纹就属于阿杰。照这样来看，杀害阿伟的凶手就是阿杰，但阿杰却表示自己根本没有杀人。至于家里为什么会藏着子弹，他也并不清楚。我已经蹲了8年大牢，所以我根本不怕再蹲8年。阿杰得意地放出了这句狠话。长期和警察打交道的他已经基本了解了警察的办案方式，如果警方真的有确凿的证据证明他是凶手的话，那么就不会跟他有这么多的废话，而是直接将他送进监狱。但面前的这个女警官一直在一遍一遍的盘问，无非就是缺少了关键的证据。也就是在这时，卡姐突然灵光一闪，想起了自己还有一张王牌。她走出审讯室找到了小美，但小美表示自己并不想指认凶手。你放心吧，我是这里的头，我敢保证你不会受到任何人的报复。在卡姐的再三保证下，小美总算是吃了颗定心丸。但看到阿杰后，小美却直接表示阿杰不是杀害阿伟的凶手。这个答案让大家大失所望，无奈之下卡姐只能先送小美离开。可小美刚刚走出门口就闪进了旁边的屋子里。你不是说会保护我吗？他就在那儿，他看到我了，他看到我了，小美颤抖地说道。大飞疑惑地向走廊望去，只见一个和阿杰长相特别相像的男孩坐在走廊的椅子上。大飞和男孩只对视一眼便明白了一切，男孩拔腿就跑，大飞奋力直追，终于在走廊的尽头将其制服在地。原来这个男孩就是本案的罪魁祸首，杀害阿伟的真凶，阿杰的弟弟。
大力，但面对卡姐的审问，大力却显得无所畏惧，都是他的错。原来在案发当天，兄弟俩来到这里的目的只是为了找出曾经出卖过他们的人，想着把他痛揍一顿了事，但却在半路上碰到了阿伟。当时阿伟戴着一顶鸭舌帽，款式和当地街区帮派的帽子非常像，于是大力便走下车询问阿伟是否跟当地帮派有关系，他想检查一下阿伟的帽子，但阿伟却拒绝了他。于是大力便怒从心起，直接掏出手枪击倒了阿伟。他要是给我看他的帽子，不就没那么多事儿了？大力满不在乎地说道。诚然可见，虽然大力是一个未满18岁的青少年，可他这样的行径也只能是在监狱里去度过他人生中最美好的年华了。卡姐愤怒地将那顶带血的帽子放到了他的面前，现在你可以看了，也看个够吧。而且我告诉你，你和你那倒霉的大哥都将会受到法律的制裁。为什么？他又没杀人。可他协助你犯罪了。卡姐留下这最后一句话，转身离开了审讯室，而接下来等待他们兄弟俩的将会是一级谋杀的指控，这便是肆意妄为、草菅人命的代价。在法治社会的年代下，好勇斗狠只会葬送掉自己大好的前程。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剧情，请持续关注我，解锁更多悬案。